KDDI 致力于以通信为核心，以客户需求为导向，利用先进技术加速企业数字化转型，助力制造行业企业客户打造智能化工厂。下面我们为您介绍大金工业股份有限公司的集团企业大金机电设备苏州有限公司的成功案例。客户的工厂现场面临着各种各样的挑战，希望实现数字化转型，打造智能化工厂，却为不知从何处着手而感到困惑，希望导入一套动作监控系统，将检测工作可视化，自动判定是否按标准程序作业，希望消除品质差异，提高工作质量，提升生产效率，希望将工作流程可视化、数字化，希望革新此前依赖员工熟练度的现场作业，实现检测工作的可视、可管、可控。 KDDI 工厂数字化转型解决方案成功解决了企业的各种挑战。我们为客户开发了一套基于动作捕捉技术的作业监控系统，帮助客户规范操作流程，提高作业质量。该系统通过动作捕捉相机捕捉探测枪的运动轨迹，同时使用监控摄像头对工作流程进行全程记录。该系统采用先进的三维定位算法技术测量位置和速度，将采集到的数据纳入算法模型，并与标准作业程序进行核实，因此确保了操作的准确性和规范性。下面介绍具体的导入效果。客户使用探测枪进行压缩机的气密性检查，该系统通过动作捕捉相机高精度地获取探测枪的位置和速度，同时利用探测枪来检查是否有气体泄漏。该系统采用先进的三维定位算法技术，实时判定探测枪的操作是否准确，如果操作准确，则在屏幕上显示正常。另外，该系统将产品的型号信息和检测结果关联到质量管理系统，同时通过监控摄像头全程记录工作流程，以便之后可以随时追溯谁什么时候做了什么检测。通过导入该系统，客户实现了检测工作的可视、可管、可控，通过该系统的自动判定，消除了品质差异，提高了工作质量，还大幅减轻了管理者的教育负担。此外，动作捕捉数据可以应用于机器人学习，为将来的检测工作的全自动化迈出了重大突破。 KDDI 在全球100多个据点致力于推动基于最先进技术的数字化转型解决方案。如果您对工厂数字化转型解决方案感兴趣，请与我们 KDDI 联系。